我的抠搜老婆又给我上了一课。最近洗衣机拿出来的衣服总有一股怪味儿，我本想喊个师傅过来清理一下，他却说根本都用不着，一个刷子就搞定了。他说洗涤仓内桶、密封胶圈、排水过滤器，这是家用滚筒洗衣机4个需要定期清理的地方。因为水是从洗涤仓进入内桶，再从排水口出去，所以清洗也得按照这个顺序。找个小喷壶，往里兑点洗衣机清洁液，开掉洗涤盒，往里面喷一喷，刷一刷。尤其是下水口，非常容易滋生霉菌，洗涤盒也给它刷一刷，完事再装回去。这样洗衣机的这个圆筒就干净了。接下来是内桶，看着表面锃光瓦亮的，其实里面藏污纳垢。还是把清洁液倒洗衣机仓里，清洁剂和内孔的胶圈接触之后，可以把里面的污垢都溶解掉。清洗完成之后，再补上几刷子就搞定了。最后就轮到排水口了。如果一开始就清理这里的话，刚才清理的污垢又会排到这里，二次污染，相当于前面的工作白做。所以一定要按照水流的顺序来清理洗衣机，又用刷子刷干净再装回去就行了。突然发现这小家务还真藏着大智慧啊！我的抠搜老婆最近对外卖袋子有点着迷。现在谁还把外卖袋当垃圾扔啊？我告诉你，这玩意儿在家里就是万能神器。叠成小盒子放冰箱里，瓜果蔬菜分类放，吃饭骨头没地儿吐，叠一沓外卖袋，全家专属吐骨碟。小朋友吃饭现场跟打仗一样，直接铺一张，一次性桌垫，擦都不用擦。湿垃圾汤汤水水，外卖袋一套，不漏油不脏手。出门旅行怕脏，洗漱用品一装，防水洗漱包。鞋子怕增脏，装进去，行李箱干干净净的，还能拿来收纳外卖袋，主打一个循环利用，甚至还能折成纸巾盒，颜值不够，实用来凑。车上贴一个，车载垃圾袋搞定。最绝的来了，带娃出门怕突发情况，里面垫上吸水纸，宝宝车上应急尿盆。就这么个外卖袋，冰箱能用，吃饭能用，带娃能用，车上能用，省钱省事，关键还环保啊！这以后外卖袋再扔，我可真就亏大了。抠搜老婆挑战花1000块钱 DIY 无线化办公升降书桌。我说一张像样点的实木书桌，随随便便不得3000块钱打底。他说这不就是桌面加升降桌腿吗？自己组装价格还不到一半。桌面就在网上搜实木桌面定制，我们家尺寸是2米乘6百，用的进口红橡木，这一张板子价格还不到800。要是尺寸小点还能更便宜。桌腿就搜升降桌腿，装电机带升降才花了500块钱，组装起来也很简单，只需要对准螺丝孔位安装就行。是巨资50块钱买的机柜插座，直接安装在桌子底下。买这种带弹簧线的，用起来非常丝滑，配合这种10块钱2米的工业理线槽，把插头都插到机柜插座上，所有的线都顺进理线槽里，用盖子一盖，主打一个什么都看不着。再用不到几毛钱一根的背胶魔术贴，把多余的线都固定在桌子边缘，最后把这个理线器贴到桌子边，充电线再也不怕掉到地上。这下好了，在家当牛马，做累了还能站起来干活。这是我省出4室1厅的老婆，在她眼里，家里的所有东西能自己做，那就坚决不花钱。装修留下的这种厨房大深柜，看着空间挺大，拿东西真是超级不方便，空间浪费还非常严重。而且这种改造成品动辄就得大几百，她说这都不叫事儿，花130块钱弄了一套拉篮加滑轨，配合纳米胶、扎带和角马，看看像不像一个3层的小洋楼。拉篮尺寸特殊就搜定制拉篮，带滑轨一套也就不到40，不用定制的可以搜木托盘、PP 托盘，搭配3节滑轨一套也就20-30块钱。安装也很简单，有层板的直接把滑轨粘在托盘背面，再用纳米胶固定在层板上就行了。没有层板的就用角马代替，10几块钱一大把。先用纳米胶或者扎带把滑轨固定在角马上，再选好点位固定角马就可以了。柜门上再来个小兜兜放垃圾袋，你别说，这事儿办的还真是有里有面。嘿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我老婆真是个资本家，在她眼里，所有的东西都必须花1份钱干多样活。家家都有的滤网，正常人家不都是网水池、网地漏？她不说套在梳子上，用完之后再也不用一根一根的挑头发了。文件夹加文件，这不是正常操作吗？结果她非得拿它来放药，说是临时出门取下来就能直接带走，还能放证件、放现金。当初这个洗眼镜机买回来的时候，我就说这利用率也太低了。他说这个原理其实就是超声波清洗，然后这我是万没有想到啊！最夸张的就是洗碗机，合着以后家里连菜都不用洗了，真怕他哪天嫌我干活少就把我淘汰了。我老婆越来越喜欢藏东西了，她要求我们不需要的时候全部消失，需要的时候必须随叫随到。烦死了！比如桌子上的电视遥控器，经常用着用着就找不到了，结果他整了个磁吸扣藏在电视后面，随手拿随手放。
还有厨房一屋子的小东西。他说每天看起来都乱糟糟的，就给每个柜门上整了一排挂钩。嘿，这关上门啥也看不到，一个字，绝！还有保鲜袋、收纳盒也可以藏在橱柜里面，办公桌上的电线也都藏在了桌子底下，真怕他哪天找个地儿把我也藏起来。这是我抠出了41厅的老婆，在她的领导下，我们家主打一个经济实惠不花钱，而且还号称我得把你30多年的生活认知给你颠覆一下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我想买个懒人鞋带，她不让。你鞋带一直都系错了，这样不好看还系不紧。把鞋带折成2个小耳朵交叉，右边鞋带从下往上穿，然后再从这个孔穿进去拽紧，左边这条从上往下穿，再从小洞里面给它穿过去收紧，最后两边一拉。就这样，下半辈子都不用系鞋带了。佩服，佩服！家里用不上的皮筋，他攒了一盒，衣撑两边各绑一个。这种大领口的衣服怎么甩都不掉了。这样套在衣架上就是一个自制防风扣，再大风也不怕吹掉了。湿巾盒两边各绑一个，每次抽出来就是1张。这再也不用担心一抽好几张害怕浪费了吧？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这就连清洗小家电的方法都是跟着保洁阿姨免费学的。每次洗搅拌机的刀片都小心翼翼的，生怕割到手。其实放点洗洁精，1勺小苏打，再倒入1半的温水，用1档搅拌10几秒，再用清水冲干净。你看这连手都不用都洗干净了。这微波炉里面手都酸了也擦不干净，只要在水里加点小苏打，放微波炉里加热5分钟，再焖5分钟打开，把微波炉断电，用抹布沾湿小苏打水擦拭微波炉内壁就行了。再放2片柠檬加半碗水，放微波炉里高热5分钟，里面奇怪的味道都没了。行了，别再说了，再让他说下去，以后我在家就没法混了。我老婆的抠搜让我忍无可忍了。以往的结婚纪念日从来不舍得花钱买个礼物，今年又是出去吃顿饭就完了。还好今年我提前做了准备。来，这送你的礼物，这个是我需要让他送给我的。送给你自己的，我看看。这是最近超火的逻辑机魔方游戏机，能玩黑神话悟空的掌机。你对自己还怪好了，这可比我那化妆品贵多了吧？不管啊，你可得借我玩2天。这是串流云，黑神话悟空不用下载就能玩，通过腾讯的云平台游玩，只要有网络就能高画质顺畅的体验西游之路啦。屏幕画面 1080p 60帧，适配任何主流3A 游戏画面比例，在7寸屏幕的显示下清晰自然。让我玩一会儿呗。你等会儿呗。让我玩一会儿呗。让我玩一会儿呗。这客厅、床上、厕所在哪儿都能玩，3个平台的游戏，这什么时候能轮到我？游戏玩不上，钱也没了，这次是真玩脱了。这是我懒癌晚期的老婆，她为了节省每天试衣服的时间，自己 DIY 了一个电子衣橱，有点意思。把这一屋子的衣服全都放在这一个屏幕里，直接治好了她的选择困难症。展开讲讲。这看起来麻烦，但其实很简单的。先把需要拍摄的衣服平铺在纯色背景上面，可以用浴巾、纯色床单，或者直接铺在地板上都可以。从正面去拍摄一张衣服的照片，拍好之后用醒图这个 APP 导入。第一步很重要啊，先选择编辑，添加画布，点击左上角的空白画布，这样才可以把我们的衣服抠成纯色的背景。然后选择贴纸，把我们刚刚拍摄的衣服照片给导进来，选中照片，工具栏这里往右边拉到最后，选择抠图，它里面有一个智能抠图，选择完成之后，记得右上角一定要点击下载，就可以开始给每种衣服做分类了。然后呢？接下来就是要把这些衣服全部放在我们的电子衣柜里面。首先打开一个笔记 APP， 点击加号，新建一个笔记，然后把标题改成我们需要的分类，比如短袖、长袖、裤衩、半裙等等，然后把我们刚刚做的图片添加进来就可以了。返回首页，我们的电子衣橱就建好了。真的让我这个强迫症心情好舒畅啊！我老婆好像病了，她竟然把洗车店的东西搬回家。她说就这些东西虽然看着离谱，但用起来绝对惊喜。这一瓶汽车油污洗手液是给修车师傅洗那大黑手用的，所以去油效果杠杠的还不上手。用它来洗厨房这些糊满油的地方，那效果真是一绝，用完跟新的一样，锃光瓦亮。还有这个泡沫洗车喷壶，用它来清理玻璃、地板，那简直就是降维打击。看哪儿不顺眼就哭哭一顿喷，你看这泡沫多均匀，用刮子这么一刮，脏东西直接全部带走。最后是这个擦车专用的麂皮毛巾，它比普通毛巾更吸水，而且一点毛都不掉，也不留水印儿，擦这种亮面啥的特别合适，能擦出来酒店级的反光。论买东西有性价比，我真是自愧不如啊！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来了，老姊妹儿，你家祖宗是不是也这样？当爹妈的累死累活，就是为了让他以后少受点罪。他倒好，开局职业直接就选个车夫。哎呦我！
今天是被老罗和小祖宗带出去玩的一天。老罗这种平常在家上厕所都懒得擦腚的货，这出来了搞得这么难用力 Max， 你说就他这点劲儿，但凡帮我在家干干活，我也天天也少唠叨他几句。还有这小祖宗，今天把他爷爷的面包偷出来，然后在这喂鱼，哎，这当爸的还帮忙。我跟你说啊，老爷子回家扇你，我可不帮你。你说这么热的天非得玩户外，把国宝都这 emo 了，这老虎还知道泡澡，森林之王请自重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过姊妹们，天气热咱得带孩子出去溜溜，每天拉出去耗电2小时，别晒着就行。在景区喂熊，一杯胡萝卜他卖我10块钱，我天天玩平地的能让你蒙了我。昨天晚上菜市场剩的胡萝卜配上涮锅剩的白菜，这1块钱喂了1天都没用完，我真是飞机上挂茶壶，水平真高。今天总共就让老罗拍了这一段视频，转了3圈了，我人在哪儿？小祖宗说了他2句，你看把他牛的，你都不怕等你老了他拔你氧气管子吗？这玩了一天，小祖宗在这泡泡脚是最高兴的。我要知道你得意这个，咱还至于跑这儿晒一天？这真是老母猪尿窝自作自受啊！又是累惨的一天，散会。